元的兰蔻的礼品，但是没有拿到也没关系，等一下试妆也会有试妆礼，这样大家了解吗？那当然呢，我告诉大家，兰蔻每一项东西，光是这一个小试用包都价值至少50块钱哦，我不夸张。所以你们今天回答的问题拿越多，回答越多就可以拿越多，这一包就有50块钱哦。那如果想要拿到的话，麻烦帮我们集中在中间一点点，可以拿过来中间一点点啊，非常谢谢大家。那我们等一下会尽量让大家都可以拿到，所以要仔细听我们的主持人还有我们的彩妆师的介绍，可以吗？那请问一下，我刚刚讲，大家有了解我们今天是在哪一个品牌的活动现场吗？兰蔻，对，没错。所以我告诉大家，想要拿到礼物的方式很简单，就是仔细听主持人讲，赶快回答，我就尽量发。这一包都要50块哦，所以这个东西非常的不错。那我们有很多种不同的产品。那我们现在呢，先用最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彩妆师 Kiki 老师出场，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今天的兰蔻彩妆师。是，老师今天要向你们介绍的是啊，我们兰蔻的激光焕白的这个气垫粉饼，在去年的时候啊，就卖得非常的好，而且都卖到缺货。那今年的话呢，一样就是推出了史上第一款双层的气垫粉饼。这个双层气垫粉饼啊，因为你们在用我们的气垫粉饼啊，是不是都只是有一个光泽感，对不对？然后又喜欢它的简单快速。不过呢，是不是也会很喜欢有那种遮盖力非常好的，对不对？那这一款的话，它的遮盖力哦，它的遮盖力非常的强，而且上去之后完全不用使用任何的遮瑕产品。是，老师使用的话呢，就是一整天呢，它都会有它的气垫粉饼的一个亮度跟光泽度，而且到了下午，不是都会害怕说容易暗沉，对不对？那这一款激光焕白的气垫粉饼呢，它一整天哦都会让你的底妆呢是非常有光泽度的，不会暗沉。是，那你们可以看看，为什么我刚有提到说双层？为什么说是双层的一个气垫粉饼呢？因为它的上层啊有一个网子，这个网子就是一个我们专利的一个智慧余粉网。那这个网子呢，它可以将我们的粉量呢可以过筛哦，过筛这个网，所以你在拍在脸上的时候呢，会比较细致跟服帖，量比较不会那么多。那下层，对，那下层的话呢，是有一个专利的螺旋海绵。这个专利的螺旋海绵呢，在压的时候，它的浓稠的粉饼液，它可以转换成一个轻盈的遮盖力，所以上去之后比较不会那么的厚重，不过遮瑕效果也很好。那老师既然讲了这么多，我们赶快要帮大家来做见证。那我想请问一下，现场美女可不可以哪一位帮我就近看一下我们的 model 现在脸上，你觉得她脸上有没有什么问题？这位美女这样看，你觉得有什么问题吗？长痘痘对不对？那你觉得这位美女，你看你觉得她脸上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有需要改善的话，眼睛这个地方呢有没有？对，没有一些黑眼圈。所以老师，我想黑眼圈跟痘痘是一般人都会有的问题吗？那使用我们的产品真的可以改善吗？对，它的遮盖力的话非常的好，因为我刚刚有提到哦，它这个浓稠的粉底呢，它会。是，老师现在讲的是 DM 上说的哦。其实大家有看到我们这一个我们的双层的这个我们的激光焕白气垫粉饼呢，你在粉扑的时候，感觉一开始好像是浓稠的粉底的感觉，可是当你慢慢的拍到脸上的时候呢，会转换成一个轻盈的遮盖力。为什么说是轻盈的遮盖力？因为它擦起来非常的薄，可是你会发现怎么这么薄，还可以把青春痘遮住，很神奇。那我相信大家如果站那么远，你看不到，所以我们可以站很近，你可以看一下，我们就只有用粉饼哦，我们没有用遮瑕膏，就可以把青春痘给轻松的遮掉了。那当然老师在讲的同时呢，我们还是要继续送礼物给大家，考考大家有没有仔细听啦？请问一下大家的第一看到我们的背面有介绍，我们这一款激光焕白气垫粉饼有双层，请问上面这一层叫做什么网啊？是什么网？上层是智慧。对，那请问一下下层是什么海绵呢？螺旋海绵，这位先生比较快。好，所以大家要仔细听老师介绍，因为我们必须上要赶快把纪念礼要发给大家。没拿到 DM 的朋友呢，千万不要走开，因为只有在 DM 上面才有答案。另外呢，老师在转瞬间就把我们的这个 model 快速的上妆完成了。对，发现因为我们的气垫粉饼啊，它可以越拍越亮哦。对，那老师，我想再做一个下杀的实验给大家看。刚刚只是我们的痘痘嘛，可是我相信我们的遮瑕力绝对不止这样。那我们现在做个实验给大家看看。我现在拿的是兰蔻的这个眼线笔哦，我画在主持人的手上。那
我们现在的眼线我评美女看一下有眼线对不对？好，请问一下美女这个眼线够不够深？深嘛？请问一下我们脸上的这个美女，你可以帮我看一下我的眼线比这个会很深吗？我们可以看一下，一般我们脸上呢，你的青春痘或者是黑眼圈或痘疤。不可能那么深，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赶快做实验。那我们要请美女来帮我靠得更近一点，我们现场变魔术给大家看，看清楚喽。我先拿这个气粉饼呢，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遮盖力它非常的好，而且遮上去之后啊，完全不会厚重。哎，老师，我发现你真的很快耶，现在才经过5秒钟的时间呢，真的好像变魔术一样。粘上去，就可以将这个小丝呢。哎，真的变不见了！哎，你看得到吗？有眼线吗？好像没有的，有看到眼线吗？有看到的人我再送礼物给他，有看到吗？有没有透视眼？有人有透视眼吗？有没有办法看到眼线？好像没有，对不对？对不对？是遮盖效果非常好，对，因为它这个无瑕的粉底啊，它会可以瞬间转换成一个轻盈的遮盖力，而且上上去完全不会。哇，真的很厉害耶，老师！原来我们使用这个产品，那老师如果它连眼线笔都可以遮住，是不是我们使用的时候都不用用遮瑕膏了？对，你只要气垫粉饼啊，它的遮盖力就非常的好哦，而且你们就可以一直把它做轻拍，而且你可以越拍越亮。哦，那老师，我想再问一下，像我们今天外面是有一点下雨的状况，天气有点潮湿啊。对，如果只使用气垫粉饼够吗？如果你只是用气垫粉饼的话，是不是只有它那个光泽度，对不对？对。可是你用害怕因为潮湿啊，是不是妆就比较不会那么的持久？是。所以你就可以搭配啊一个同一个系列的5个粉饼。那这一款粉饼呢，我们现在手上拿的这个就是我们玫瑰水粉饼。为什么是玫瑰水粉饼？因为它保湿效果很好哦。玫瑰就是释放你的保湿，还有一个玻尿酸保湿小胶囊。你在上妆的时候呢，有兼具补水，所以一整天呢不会因为太干燥，然后让我们的底妆呢，它是不是就脱妆了？它是持久型的。是。那所以现在要继续发见面礼给大家了。刚刚有没有人还没有拿到主持人手上见面礼？一个都没有。那我问一下这位美女，请问一下刚刚老师说的这个玫瑰水粉饼，它其实可以加强什么效果？很好，有保湿的效果，而且呢，在我们的气垫粉饼使用之后，是不是有一个很好的定妆效果？这位美女觉得呢？没错，非常的好哦。所以呢，那老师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那要怎么样做定粉妆？饼的话呢，你就可以把它上在像是皮肤部位啊，比较会出油的地方，还有脸颊，把它放上去做一个定妆，可以让我们的底妆呢可以更持久。那我就是把它保留我们的 C 字带的眼睛周围的地方，让气垫粉饼的光泽度一样都留着。那粉饼的话呢，就是可以加强做定妆，让整个底妆呢是非常完美而且很哇，那老师，我想再请问一下，使用完我们的气垫粉饼之后，看起来很光泽，可是有时候我们想要让肌肤看起来就是有一点红润的气色，会搭配腮红吗？是它现在新的一个气垫的腮红。现在是唯独只有我们兰蔻才有的哦，可以看看这个腮红。那这个气垫腮红啊，一样做轻拍的，它有3个颜色。画一下，感受一下，它是一般的腮红呢其实是粉状的，可是我们这个腮红呢，慢慢的轻拍一点，气垫式的腮红，你会发现感觉不太一样哦。我们模特儿的这个笑肌的地方，然后做轻拍，它就可以拍出好气色，还有光泽度。哇，所以说这个气垫腮红也是由兰蔻所首创的，对不对？对，老师有没有轻轻的拍在我们的笑肌的地方，它就可以拍出好气色，还有光泽度。哇，那我们现在呢，也谢谢我们的 Kiki 老师为大家带来这个精美的这个产品的说明，谢谢 Kiki 老师，谢谢。那么请Model我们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哦，使用气垫粉饼加气垫腮红，你可以看一下，因为一般使用市售的腮红它是粉状的，所以你刷起来光泽感就不见了。但是我们的气垫腮红刚刚摸是不是感觉不一样？它跟一般粉状的不一样，所以你擦起来你会觉得是有点微微的透亮的感觉。那么呢，当然呢，今天呢搭配我们的活动时间呢，我们也要为大家讲一下我们今天的组合有什么的优惠组合。那
一样仔细听主持人介绍，因为我要把我现在的剩下的礼物给发完哦。今天刚刚老师介绍的这个气垫粉饼很好用嘛，我们的气垫粉饼呢一共会有6个颜色，所以各种肤质的人都适用。那我建议大家等一下都可以来做体验，因为我们刚刚拿到试妆券的每一位朋友有体验都有试妆礼，而且你会发现我们试完半边脸，刚刚老师只用了大概15秒，所以整个脸大概2分钟一定可以试完。要让你见证一下，刚刚在主持人手上这样做，大家会觉得好像变魔术，对不对？但是实际上遮瑕效果就是这么的好。那我们今天呢，2个我们的气垫粉饼呢，搭配了我们的粉盒，再是我们的这个精粹亮眼的系列有我们的能量精露以及我们的洗面乳，一样要考大家，赶快拿出第一眼来，请问一下，今天大家有看到吗？第一眼后面有写哦，我们的这一个组合今天原价3000多元，特价多少钱？2000，对，这位先生最快，但是没有关系。我想再问一下，请问谁可以快速的告诉我，这个价值2400哦，里面有2个我们的这个气垫粉饼，还有我们的粉盒以及2项的产品，里面总共有几组的产品啊？5。总共有5组，没有错。那请问一下，如果今天想要使用气垫粉饼，并且达到快速遮瑕的效果，而且防晒系数也好，要使用哪一家呢？哪一家的产品？兰蔻没有错。好，那么呢，这一个大家记住了哦，是我们的气垫粉饼有2个，再搭配我们的粉盒，还有我们的精粹亮眼的我们的这个洗面乳，还有我们的这一个呢，我们的这个能量精露。我告诉大家，我们这一罐呢，是我们去年抗初老热卖第1名的产品。为什么要搭配这个？就是因为我告诉大家，女人呐，如果过了25岁，一定要加强保养，对不对？我相信现在我们每一位美女都只有18岁啦，我知道大家看起来都很年轻啦，但是要提早做保养嘛。所以我们这一罐能量精露呢，是我们去年抗初老热卖的第1名。那我们这次当做赠品送给大家，所以大家一样赶快来做了解。那当然，除了这个非常下杀的组合之外，我们还有另外一组最超值的这个组合哦。那这个呢，我们就要再考大家喽。我告诉大家，刚刚老师有帮大家试用的是我们的激光焕白气垫粉饼，再搭配我们的玫瑰水粉露。今天呢，还有我们的这个粉盒，里面还有什么？看清楚哦，这一些因为太多件了，所以很多件我们拿给大家看。这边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化妆包，还有搭配我们的这个精粹亮眼的洗面乳，还有我们的能量精露以及我们的精华乳。另外还有这一罐呢，是我们的基因复活乳，我相信大家都有听过我们家基因复活乳嘛，热卖1名的。还有我们的这个我们的唇膏以及我们的这个眼唇卸妆，我们原价是6000多元的东西，今天特价只要3650元，所以继续发礼物给大家啦。今天来到兰蔻这边，如果很喜欢我们激光焕白气垫粉饼，也很喜欢我们老师刚刚介绍的我们的这个玫瑰水粉饼，今天原价6000多元的东西，但是我们今天只要特价3000多少钱？大家有听到吗？3650元，请问一下，3650元就可以买到原价6000多元的产品，请问大家听了觉得有喜欢吗？有喜欢对不对？那觉得兰蔻东西有没有非常的好用？有非常的好用。还有谁没有拿到见面礼的人，请举手。站了这么久还没有拿到，就是你这位美女了。请问你知道我们今天在哪里吗？在我们在兰蔻的活动的现场。所以呢，我们先要告诉大家，因为你们一开始是不是每个人都有拿到我们的这个试妆券？每个人都有吗？记住，就只有你们。我现在看一下，因为我10张已经发完了，我等一下会拿出价值1000元兰蔻的礼物给刚刚有拿到试妆券，并且上面是有号码的朋友。我会从现场，我刚刚发出了10个号码，我会随机念出1个，你人要在现场会送给大家，了解吗？但是因为在这个发送这个号码的同时，我们要先请大家来帮我们做个简单的试妆，3分钟，其实不用3分钟，刚发的话好像1分钟就画完，对不对？2分钟的时间帮大家做个简单的试妆。那我们试妆完会有试妆，在试妆完的同时，我们会公布这一个场次的得奖的名单。那么现在呢，我也要邀请我们现场的每一位美女们，可以到我们会收这边来帮大家做个简单的试妆，2分钟的时间选一个最适合你的色号。如果你现在刚好没有化妆，或者有化妆都没有关系，因为你会发现连点线笔都可以遮住，基本上脸上所有的瑕疵都可以快速的获得解决。那我看一下我们现在位置，好，我们现在可能现在有3个位置，有没有人要先来做试妆的？有吗？我们邀请这位美女好了，刚刚站的比较久一点，我们帮你做个简单的试妆好吗？好，有没有现场的美女们？刚刚有没有用过我们家的产品，都可以借由这次的活动的期间。试妆礼我们就是拿我们兰蔻的产品，那我们请我们专业彩妆师 P 老师帮你试妆好吗？好，这边样是不是好？那我们这边第1位，好，里面请哦，我们请彩妆师帮您做个简单的试妆。这边有1位，帮我。好，那么我们现在继续邀请我们的朋友哈，要试妆的朋友都可以往我们里面请，你们是2位吗？一起好，那我们里面请哦。好，那我们等一下一样会公布我们这个场次的得奖的幸运儿，这边还有2位。
元。那我们这一场次的这个得奖者即将会在等一下就会为大家进行公布。那麻烦有拿到我们试用券，并且是有号码的朋友，请记住你的号码。等一下主持人会在这边之后公布我们这个场次的这个得奖的这个名单。那么有喜欢的朋友，真的要记得我们今天活动时间赶快过来。优购买气垫的笔非常的好用，不仅呢装载快速轻，而且遮瑕力大幅度的提升，在防晒系数呢也有很好的这个添加 SPF 50 PA++，可以让你在这个季节转换的时刻呢，保护我们的